来游到海里去，去海边，到海边。啊。那个我拍一下。主节那个在海边，主场在一起。哇。你看我就拿下手机，我要拍你们搬家的过程，我要传给那个小朋友。货车来给他。他当初怎么上来的？这是哪边做的？要移到海边去啊。快递的艺术家做。OK。那个李长，赶快，执行长，来，请开始，拍一下。你要帮我们拍吗？先用他帮我们拍一下。好，要游回去了。按那个圆圈那边。那里来，游到岸上去了。不行，要挡住他，要过来一点。要过来一点，挡住嘴巴了。对，这样子可以啊。这个很难绑哎。对呀。可以吗？好，谢谢。我要再比一下了。要怎么比没有，你来抓。？1、2，好。哎，你的车子来了。要翅膀要收起来，我们要把它移到海边去。用货车再过去。轮胎没有气呢。没有气哦，要再回去才有办法打的。可是我们怎么移过去？要推过去呢？轮胎没有气怎么？要怎么下去？你们当初怎么过来这里？抬过来的？没有骑过来的呢。我这样，这上面固定这边是怎么上来的？那边可以下，那边可以下，那边那个不行了，你要抬，你就这边可以下。是把它放下来。用这10条跌下来啦。我找一下密码锁。那么柠檬凤啊，柠檬凤啊。翅膀打过来，要你共享几个人啊？哦，那等一下开车这样风那么大，没有固定好会那个吹倒了。用这排山鼓掌来看啊，那回出的风比较大嘞。玩啊，超过10米。加上我的车超过7米，对不对？我咁大嘅吼。哎。修管了啊，要修管一下。超过7米。这样超过4米，那电线。哦，对哈。连接了3米半。就去海边，翅膀打开来，多人就对了。没有在启动的时候哈，上去就要把翅膀打开，它的风阻比较小，因为它这样子关起来，你的风阻比较大。这个。现在是怕太高了，怕电线就会卡到电线了。所以那现在怎么办？我们要怎么办？这个就差不多4米。对啊，超过4米。加上车就超过了。5米外，差不多4米外。我看那车子又。你是说有些地方的电线？没有，这个再加上我的车就超过电线，所以电线全部会卡到。哦，他上次是用那个范范他先生是用怎样？用拖的。就是前面有货车啊，这个用拖的啊，踩的那个就不会那么累。哎，好像踩过来也是踩过来，从他们家那边踩过大概2公里、3公里，就骑过来。但是现在没有轮胎没气，你也没办法骑啊。对啊。没气，是啊。可以啊，可以你变进去。还没有跑啊？不会，还没有跑，还没跑。1、2、3，耶！好。好。啊，你要不要进去？你要不要进去？好，要按这边圆圈。要抓到嘴巴，尾巴也要哈。哎，尾巴跟嘴巴都要。好，1、2、3，耶！好。谢谢。借一个那个打气，它这边是属于机车的，它不会有那个，也是它电影直接灌风啊。哦，所以要去
下去那边借。要下去那边借。你要走哪里，你知道吗？你要走回去那个平原，我不知道路，不是啦，平原呐，就往要过去了，我走西湖走到明天宫十字路，十字路口你这样直下去，这样子才会避开这一段那个不好走的路。好，我讲口呀，那边一家都在讲。很小条，很小条，动张路啊。你这条路小条，总比那条路这样又下坡又冲，风又大，又下坡又冲。对呀、又下坡又冲又大风，那个马路又在修理，也未必能够获得。看啊。有没有？你怎么那么巧来到这边啊？啊，怎么那么巧在这里？来了，哦，这样。刚载客人出去。哦，我的老邻居。他特别来的。是啊。平常这条鱼是给他照顾的。哦，是啊，这样。有人在这边，他都帮我们介绍。哦，是啊，负责导览这条鱼啊。对，而且那个是他翅膀是他缝的。哦，这样。他那个在那边缝了好多天。啊，那嫂子也真的很厉害了啊。眼睛也是他缝的。他买的漂亮的。对啊，他那个周边他那个颜妹缝了很多。是啊。啊。这轮子呢？哎，那个理事长，哎，他这个链条是不是要拿过去？对啊。链条放这边好了。对。这个是派出所的封号。啊是。还要还杨梅分局。对，东家地。我要讲刘三跟香，哎老婆，这两个有打中是不是？东江嘛，差不多了。东江鸡，叫那鸡叫闪泪啊，而且那里疯狂的人类啊，啊，放得下。那你疯狂的人类。哎，那群疯狂的人类。他有时候拆下来，工虫怕你准备给他走。对呀，回去再去回来。回去只要2张纸。现在看有没有工具可以把它剪下来。哎呀，那个杨妹，要见到工具把它剪下来。让风能够过去的话，比较不会有那个。分掉。受风面太大了。那是出外的，再把它绑回去。对啊，可以借得到吗？你打问哎，你要跟我太太联络。可以吗？哎，可以拆了吗？哎，你摸来，哇，你手好利哦。他说把耳朵拆下来啦，啊，那公主她比较多。我摸你个脸。他回去再装回去就好。那这几根石块也要自己来拿。比较快。一定是记者的 line。哦，那我没有他的。那等一下我们去爱乡那边弄好，传给他。先回去啊，因为我们真的要当骑回去呢。真的，等一下，哎，等一下来换班一下吧。接力一下，哎，真可以吗？可以。好了，这样子，我这个机会大波可以打，帮我打。这个鱼又没翅膀，又可以像新闻了。绑的一样。哎，没几凶啊，咩？要起没几凶啊，像风不停嘿，对吗？哎呀，你要动枪，那是不才能抬得出来嘛。等一下，你帮忙一下吧。好。帮我们的忙吧，我待会再跟你沟通好不好？好，不要。好，不要，全部压起来，压起来。这后面那根大只的竹子，那边都不行，那边都不行。那边不能装。这边开地拱了。哦，这边可以。好，等一下。哦，小心，慢一点。慢一点啊。哦。OK，好哦。
第一名，第一名。哇！又骑的，又骑的，骑的。可以骑，可以骑。你等我一下。那我那老板再跟你讲，我小喽啰讲面。不是的，我等下跟你讲，你等我一下哈，我先开这个啊，等我一下哈。哎呦，重力加速度，很重哎，很重啊，气不很重哎。我那边压策略，这风就对了。这样会分掉。哎，帮旁边看一下。慢一点，慢一点啊！前面有刹车信号，我车开走。这是你的车啊？我车先开走。好，来，对啊，我等下给你看，没关系。顺风就对了。这样子吗？好，可以了，看已经走。我给帮我看一下啊。快一点，减速。没有骑回去这，下坡减速。哎，骑回去真的翅膀都掉光光啊，剩下一个身体。等一下哦。看看插吗？在。还先骑啊！我先开车好了。啊，那你就先骑，我先出力了啦。好，先出力。那这样后面。我错了。错条本压风又超飞。对。啊，那我就先开一段。我要想要走后面的时候，路平的时候我会到后面当介入啦。前面路包我会当引路，好不好？你的刹车摸不灵。没有，前面刹车没有用。哎呀，最近这是。对呀，这边可以啊。好，我讲好不容易。啊，那我，好，那我，不要挂人家车子了。我看看哈，我先想想看，前面我先带路，摸出哈，下坡用 can， 莫用 key， 你刹车压一半就可以。好，你那刹车可以压一半，如果你先看过去屁股嘛，看过去屁股。那个刹车哈，你用刹老子，不能叫五大个，叫谁啊？叫个。我来看看，看个先。你放了2个礼拜了嘞。我们现在要移到那个避台风了。哦，那边啊，那边太爆了。好大一声哦！我最近该跟脚踏车练习了。哦，哪天啦？那个放开了。现在还一直避台风。那管怎样？那滚去丢洗衫。哦，到海边那边。这么远啊？不去啊？对，反正是车子太跟那车子载上去太高了。咱使用差点啊，这木哦。怎么讲？还好是在这边破胎。这边有没有修车店啊？这边有修脚踏车的地方。国小那附近的。如果是破在前，那后面就更惨了。
现在没有动啊，那个轮子动了可能它也坏掉了。所以要赶快让它动。谢谢啦。还需要修理的。你接下去那个电影节看。我跟你讲，海边小心一点啦，要给它空车更厉害的。好，有地方可以放。谢谢啦，谢谢啦。这台风来了呢。哎。啊，要动了吗？要移到哪里？脚踏车店了。来。啊，这样麻将，这样麻将。哎，有一吹吗？哎，你家里没可能都没可能使用它，可能在哪来？有没有在修的？如果动到永安的话，慢慢骑。对啊，对啊。如果有漆的话都没问题啊。有漆这样骑，大概1个钟头到了。这样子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我休息爱乡协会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不好意思，刚才我跟首长去开会啊，刚好我跟他们讲说，那个文化基金会啊，他准备把这条雨洪到福星沟那个就是当主题嘛。对啦，对啦。刚刚哎奇怪，怎么好像有一条也在动？当这个游动，我说谁敢偷啊？我操！刚才那么大条鱼还有人敢偷啊？打电话给那个派出所啊，他说哎那个刚好去找到了，说你要窃户啊，开车啊，怎么雇的？没有，没有，想说你应该有没有办法帮修补一下这样。这是我们做的啦，是啊，知道了。对啊，林然这部分还保留呀。哦，这个你看一看，它不一定会这个时候，这个是白木屋的那个太从太空过来。爱乡协会的，对，在上组长有那个，这有什么那个在紧啊问题要拜托，因为军长请那个老板娘来看，他不一定说他看可不可以，因为这个是特殊的轮胎。哦，老板在哪里？这边，可以吗？可以修吗？这是执行长，这样你好，是有办法修吗？能爆胎啦，有没有内胎可以换？没有这种内胎耶。这机车的人，那去机车行啊？前面那个我朋友啊，那个江先生，江先生以前我那个在新屋游泳的。要不要请他先来看？不然就停回去又不行。他这个要对拆掉可以啊，这个那是活动式的啊，那会做的时候是活动式的。尾巴可不可以拆？啊，你要帮我们看一下尾巴可不可以拆？尾巴不能拆，尾巴是我绑死的嘛。对，是如果尾巴是绑死。不是，那我现在是看说哈，这个受风面太大。对，尾巴是连在一起的，只有那个翅膀当时是拿开来的。翅膀是因为我们当时。是，你刚看到这个哈，那个拆好像哇，是现在是爱像什么？要绑掉，要所有都绑掉。这当时是我们绑的，知道吗？知道，就说如果等一下，你看几个地方，大概10个点。这个地方把它拆开来，好不好？这个地方，这边拆下来，等于是翅膀尾巴就可以拿起来，到时候要绑回去就好了。啊，至少这样在行动的时候不会危险，不然他现在你看一风景吹一点动。对，所以这个一个人这样骑吼，而且骑一点，你骑的差不多鞋就裂掉了。实际上是从那边骑到火车站，你就知道。从那边火车站，我们有2部车子在前面垫货。一半是波动，一半没波动的。啊，对。好，可以了，好。
又逮了呀！一下上去。好，好。花岗顶啊！